小布，我身后的这款呢是名爵 MG 领航。那名爵 MG 领航啊，作为一款全新车型，采用了名爵家族的这个最新的第三代设计语言。那全新的造型样式呢，带来的是更浓郁的运动感。那这里呢，也与名爵这个一贯的品牌精神啊相契合，并且名爵一贯的制造设计啊是很受这些年轻消费者的欢迎的。本次呢，我们实拍的车型呢就是这款名爵 MG 领航 1.5T 的顶配版。那么以往名爵的车型呢，给人的感觉就是精致运动，而这次名爵 MG 领航的造型的设计呢，会显得更加激进。它呢具有很强的攻击性，有没有？尤其是这个新车的前脸进行了重构，它的中网呢、大灯以及这个雾灯区域的结构比例呢都进行了调整。这种设计语言呢也被官方称之为燃动科技美学。燃动何以见得呢？中网的样式啊，便是你想要的答案。看到中间的那些汇聚向上的格栅了没有啊？这个造型的灵感就源自于跃动的火焰，是不是感觉很贴切呢？在燃动科技美学的理念加持之下，大灯的部分也有了分体的设计哦，具有很强的独立性。内部的 LED 灯的造型呢，看起来很锐利，有那种凶狠的感觉。整车的造型呢，也变得更为运动，这点啊，主要体现在了它的车头。它这个车头的前端与最顶端之间的这个落差较大，这样呢，就形成了一种急速的下压趋势啊，营造出了这种很运动的感觉。那整车的车身设计的线条也比较流畅。它的长宽高尺寸呢是4610×1876×1685毫米，然后它的轴距呢达到了2720毫米。新车在细节方面呢，如这个前唇、后视镜、侧裙、行李架以及那个鲨鱼鳍的部分，都加入了这个黑化的处理，增加了视觉上的丰富性，也间接呢提升了这个新车的运动氛围。五辐式的轮圈呢，造型比较简洁，好在呢，它也同样使用了这个黑化的处理加持，省得这个整个车增色不少。那配置的轮胎上面呢，我们选择了一个4000块钱的升级包，那么配置的就变成了米其林的 PS4 的这个轮胎，尺寸为23545R19。这个尾部的设计呢，就不像前脸那么激进了，它呢给人这种敦厚饱满的感觉。同时还配备了这个双边单出的排气以及这个扰流的设计，视觉效果呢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内饰方面呢，名爵 MG 领航啊采用了家族式的设计风格，它的设计这个主题呢叫做星际飞梭，整车的内饰营造出了很强的沉浸感，手能触及到的地方呢，所有的部位均使用了这种皮革跟搪塑的这种软性材料覆盖。10.1英寸的这个悬浮式的中控屏画面非常的细腻，内置了斑马 Venus 的系统，除了支持触控操作以外呢，还可以进行语音控制。环抱式的设计啊，再加上这个用料跟做工，整个车营造出了一种高级感。它的这个平底式的方向盘啊，采用了真皮材质的包裹，手感非常的不错。同时还配备了这个换挡拨片和这个超级运动模式按钮，很像法拉利的启动按键，有没有？散发出来的这个整体的运动感很到位。这个全液晶的仪表盘啊，科技感十足，并且名爵 MG 领航的仪表盘还采用了这个动态的界面，视觉效果呢也很棒哦。MG 领航呢配备有最新的这个斑马的 Venus 系统，支持90秒的连续对话能力，500+的车功能全语音控制，以及这个支付宝小程序啊、车家互联等海量的生态接入。它常用的功能呢，采用了这个实体按键的方式啊，放置在这个中控下方。同时呢，名爵 MG 还配备有 MG Polit 2.0 辅助驾驶系统哦。它呢包含有 ACC 全速段自适应巡航、ICA 集成式高速智能巡航功能，以及呢 AEB 自动紧急制动系统、LDW 车道偏离报警系统、RDA 后方盲区系统等功能。在配置方面啊，因为我们选装了这个4000块钱的选装包，所以呢，这台名爵 MG 领航搭载了 BOSS 的音响系统，这完全就是一个越级的配置，有没有？另外，这个无线充电功能啊，既方便又实用，咱也给安排上了，真的是棒棒的。还有就是说，这个车里头我最喜欢的东西，就是这块全景巨幕的天窗了，几乎占据了整个车顶。如果要用一个词来形容它的话，那就是敞亮。座椅呢是 MG 领航这个设计的亮点之一，采用了这种一体式非常运动的造型设计哦。而且啊，这个双色的座椅啊，搭配显得也是非常的高级呢。表面啊，采用的是真皮材料的包裹，不仅乘坐比较舒适，而且
肩部、腰部以及腿部都有不错的支撑效果啊，在过弯的时候能够牢牢地固定住你的身体，表现很不错哟。那我们看到在前排座椅保持不变的情况下呢，后排座椅其实也是非常宽敞的，让我体会一下，哇，到我的膝盖都有三拳的距离呢。上面呢，哎，也很宽敞哦。我觉得这个在同级别的车当中啊，表现算是很不错的了。下面呢，让我们看一看后备箱吧。后备箱的容载空间呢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这辆车的后备箱呢有463升的这个容载能力，而且啊放倒这个后排座椅之后，它的空间呢是很规整的，容载能力非常强，可以达到1287升哦。在动力方面啊 ，MG 领航拥有 1.5T 跟 2.0T 两种排量可以供你选择。2.0T 的发动机的最大功率呢是170千瓦，峰值扭矩呢是370牛米。1.5T 的发动机的最大功率呢是127千瓦，峰值扭矩呢是275牛米。同时呢，它们匹配了七速双离合变速箱。哎，重点来了，这台变速箱采取了全球首创的三腔蜂巢技术。这项技术的优势，简单来说就是低油耗、响应快、超平顺。那么工信部呢给出它的这个综合油耗啊，只有100公里6.8升哦。另外在传动操控方面呢， MG 领航的顶配版车型还配备了带锁止功能的智能四驱系统，可以在100:0到50:50之间自动分配前后轴动力的输出比。在突发状况出现的时候呢，四驱系统可以在0.1秒之内就做出响应，提高车辆的这个操控性和安全性。最后呢，还要介绍一个 MG 领航全系都搭载的弯道神器哦， XDS 弯道动态控制系统。它的这个原理呢，就是通过降低这个内侧车轮动力输出与适当的提升发动机的扭矩，进而呢带来的一个指向弯心的横摆力矩，很好的抑制了推头的情况发生，进一步提升了过弯的极限，帮助你在更轻松的逼近车辆的极限。那么可以看出呢，名爵 MG 领航作为一款全新的车型，它在产品竞争力方面啊，依旧是表现出色。它的这个全新的设计的造型呢，凶狠抢眼，而且啊，丰富的功能配置以及智能驾驶辅助功能呢，在同级别当中也具有很强的竞争力，这也让我们消费者的日常用车呢，有足够的方便和安全性。那么我现在身后的这款呢，是两驱至尊顶配版，它的售价呢是135800，而且我们选择了一个4000块钱的加装包。如果你最近有这个购车需求的话呢，欢迎你来到店试驾。好啦，那么我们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里结束啦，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